故宫是世界上最重要的中华文化博物馆，不仅仅承载着文物和历史，更是艺术和文化的知识殿堂。你不用担心你对于文物历史的基础知识，只要有一颗对艺术的好奇之心。这堂课是由七位国宝守护者带您全面了解这近70万件的精美文物是如何汇集和传承下来。从最显而易见的表面功夫开始，我们一起理解文物的创作概念、制作技术与设计布局。了解文物就从故事开始，重新理解时代生活、艺术内涵与文化价值。你要先相信自己的眼睛，然后真的去看这些文物。其实越看，你就会发现你越能看。为您挑选古人的精品，从工艺的手法、艺术的表现到审美的感知，让您的生活品味更加细腻，也更加自在优雅。从一件文物、一场展览，到看懂一整类藏品，获得满满的乐趣与成就感。邀请您跟着七位国宝守护者的脚步，真正的认识故宫文物，让文物之美不仅仅在博物馆里，更让故宫成为您的博物馆。